生活有方法，分享不要生活好办法。大家好，欢迎来到好办法。说到冰箱，相信大家都不陌生，家家户户都有冰箱。我们在使用冰箱的时候也是有注意事项的。冰箱上面千万不能放这3样东西，赶紧来看一下吧。第一，冰箱上面千万不能放上一些重型的物品，比如小型家用电器、电热水壶，千万不能摆放在上面哦。像一些小型家用电器，比如电热水壶、微波炉、电磁炉，不要放在冰箱上面。如果说我们在冰箱上面烧水的话，水量是非常重的，长时间的一个压制很容易将冰箱压变形。2种电器同时使用会产生共振，降低2种电器的使用寿命。所以说，小型家用电器不要摆放在冰箱上面。第二，冰箱上面不要摆放绿植。虽然说摆放绿植可以增加美观性，但是冰箱24小时运作会产生辐射高温，不利于绿植的生长，绿植很容易枯黄烂叶。绿植生长需要每天不断的浇水，会让冰箱顶部处于潮湿的环境下，里面的配件一旦受潮，冰箱使用寿命降低。而且泥土里面有很多的微生物，平时开关冰箱门的时候，这些细菌很容易跑进冰箱内部，污染到冰箱食物，非常的不好。所以说绿植不建议大家放在冰箱上面。第三，遮尘布千万不要盖在冰箱上面，冰箱24小时运行的，需要不断的散热，盖上遮尘布会影响到冰箱的散热，冰箱里面配件就很容易受损，冰箱就频繁出现故障。所以说我们使用冰箱不要盖遮尘布。看完这个视频，大家都知道冰箱上面不能放哪3样东西了吧？下次千万不能放置。这个小妙招也是为您好，赶紧将它转发分享出去，我们下一集见。